Hello，我的小公主。那今天是2020，那准备跨2021。那等一下时间也都快到了哈。那我等一下也会在这个跨年的过程中，那来预祝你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心。那也希望我们在新的一年感情顺利，在新的一年爱你久久。虽然我们所相识的时间并不长，但是爱你的心不变。那新的一年，接下来要面对的是如何照顾你，如何疼你，如何爱你。当然不是嘴巴说说，不是心里想想。我会努力做，会努力拼，给你别人没有的，给你别人做不到的。我的努力希望只有你看得见，我爱你的心希望只有你看得到。那今天也就是我们认识的第1年，那明年呢，也就是我们开始在一起，开始一起努力打拼的第1年。待会呢，你就会看到我身后的这个烟火准备释放哦。看现在几点哦？哇，现在在不到1分钟哦，那就要放烟火了，所以准备倒数当中哦。那你可以先看到我身后这个摩天轮哦，这摩天轮待会大家在倒数的时候，它就开始会释放烟火了。有没有听到？5、4、3、2、1，看到放烟火。哇！我最爱的小公主，有没有看到？在现场已经在放烟火了，有没有？有听到吗？有看到吗？那我就把镜头向烟火给你看哦。等一下哦。有看到现在正在放的烟火，虽然今年没有办法看烟火，但是未来的日子里，我相信可以看到我们一起看的烟火，一起看的美丽的烟火。其实我好想你，好想你哦，知道吗？看到烟火，好想你，好爱你，好想抱抱你，最爱的。美丽的烟火，哇！不知道吗？但是呢，我给你看，我要把这个烟火送给你，有没有漂亮？漂亮，漂亮，有看到吗？虽然没有办法来现场看，但是呢，我把它录下来送给你。看到，哇！看到，哇！好了，那最后我的小公主要跟你说声，我爱你，爱死你了，拜拜。